好，来，我们来看单选的第9题。好，单选第9题。好，来，这一题应该算是这一次考试里面算是非常非常的重点的题型哦，圆跟点的关系哦，圆跟点的关系哦。那以这一题而言呢，第一步骤当然不用我讲，第一步骤就是我所谓的要把它整理出圆心跟什么半径出来。OK， 好，来，我们先把圆心跟半径先整理出来。x 减2的平方，再加上 y 减1的平方，好，等于负4加4加1哦。所以我们从这边可以看得出来，它的圆心 O 叫做1，它的半径叫做1，相交1哦。第一个你要先知道。好。那我们找到圆心半径之后，再来我们要来找它，因为题目是要问根号 a 平加 b 减1平方，然后 ab 是在圆上，ab 在圆上。好，那各位注意我们在这边我们要做根号 a 平方加 b 减1的平方，好，这样子。这代表意思是什么？拜托，千万不要什么乘开啊或干嘛之类的。这个就是我们在从国中你就非常的熟悉的东西它只是一个它这样子会让你感觉不出来，它是一个距离公式。事实上呢，它就是一个 a 到0的平方嘛 ，a 减0平方的 a 平方，再加上 b 减1的平方。好，那这代表意思是什么？这代表意思叫做 ab 到01的距离，01的距离。注意，AB 是在圆上，AB 到01的距离。好，这样子。顺便贴心的小提醒一下如果你有机会，你或许这次月考就遇到了。你如果看到的 A 平加上 B 减1平，那一样。你说老师那长不一样，它没有根号没错，它没有根号，所以如果是长这样子的话，它就是 a 减0的平方，再加上 b 减1平方，对不对？你可以自己把根号补上去，再把它平方掉。那它所代表的意义叫做 ab 到01距离的平方 ，OK， 好，就叫做 ab 到01距离平方，好，很有可能在你们这一次月考就会出来了。没有根号的时候 ，OK， 所以没有根号就记得它就叫距离平方。只要有算出答案之后，要再把它平方就可以了不要忘记，就多一个小步骤就把它平方就可以了好，那题目是要问最大值最大值 ，OK， 那我们现在要找了第3件我们要做的事情，我们要先判断这个01它是在圆内还是在圆外，这件事情非常重要，不要忘记判断了，因为往往老师就会很多小陷阱，这些小陷阱。你就会发现，它刚好这一题可能就出在圆内，那这时候算法可能就会稍微的不一样所以我们先看一下它在圆内还是圆外来把它带入圆0减2平方，好，再加上1减1的平方，好，然后减1大于0 ，OK， 好，这没什么大问题它在圆外。大于0是在圆外在圆外我们把它带入圆之后，你发现它在圆外。好，那我们稍微画个图这是一个圆，圆心 O 点叫做21，然后这个点叫做 P 点，叫做01那题目我刚刚说它要找最大值那 OK 没问题。明眼人都看得出来，最大值会落在哪里啊？这边是最小，这边最小，这边最大。离它最近的在这个点，最远的在这里所以这一段叫最大值这段叫最大值。好，这边是最小值。所以我们要算的最大值怎么算呢？最大，就是等于 OP， 这不用背用看了就知道了。OP 嘛，这段是 OP 嘛，然后这一段是 R 嘛。所以是 OP 加 R，OP 加 R，所以这题非常的明显01到21，这是2，半径是1，所以2加1答案是3答案就出来了。OK， 好。